目前市面上已经有许多 TTS 工具，它可以让我们贴入文字段落，然后生成语音再下载回来。但是它适合的是粗略型 Quick and Dirty 的应用。如果客户的需求是由 PDF 或 Word 档案生成同质性的大量考卷音档、选举公报音档等等专业音档时，虽然生成快速，但是多音字指定与调整修改却是非常繁琐，同时大量的资料贴入与转出，再整理校对变成大量且无聊的工作。例如，句条规格300×12×0.64-24T， 但正确读法应该是句条规格300×12×0.64-24T， 不应该念减号，因为这是表示厚度。又例如，北纬25度0201，东经121度3354，但正确读法应该是北纬25度02分01秒，东经121度33分54秒。另外，若采用传统人工录音方式，读音需校正且语速不稳定，成本高。AI 智慧播音师整合了 RPA（Robotic Process Automation） 技术与 TTS 技术，让人们从上述两个噩梦中解放出来。只要简单操作，就可精准控制语速、停顿时间、破音字选择，且可反复修改生成，还会自动转换成客户需要的输出格式，极具竞争力。它的关键技术如下：RPA 自动化 A 将音档生成作业中的各项动作做成一组自动化的 RPA 程序，一经设定完成，即可自动定时或按钮来操作，把以往从 PDF 或 Word 反复手工复制，再贴入网页的资料输入与多音字选择的工作完全自动化。B 音档可存于云端，由客户确认其正确性或看护要求后，可做局部更新后再重新生成正确的音档。C 于完全确认后，自动转换生成成品格式档案。2 AI 文字转语音，运用词汇自动连续替代或 AI 智慧判读，能自动选择或替换正确的破音字，指定专有名词及特殊符号的念法。它采用了语音分析 AI BERT 模型，让生成的语音更为正确。需要制作快速且正确 AI 播音档吗？请立即扫描 QR Code 或来电26038385，为您客制 AI 播音。